心动的信号第五季堪称恋综史上的天花板，虽然节目还没播完，但是好多网友已经私下偶遇过三对 CP， 可以说这一季是成功概率最高的一季，同时也是嘉宾黑料最少的一次。除了薛哲阳被曝有点花心，其他人都是清清白白好苗子，网友扒了几个月只扒到人家的学霸过往再说薛哲阳憨憨的，加上比较被动，也不像会交往好多女孩子的样子，所以这个爆料基本不属实。下一期秋秋和老四陈宗伦都启动了 mini dating， 为自己再争取一次私约的机会。秋秋对薛哲阳可以说是从一而终，从开始到结束只认定这个傻大哥。他说薛哲阳不是他的理想型，但是一切都可以交往试试，遗憾的是这一对最后没有牵手成功，可能性格还是不太适合吧。肉粽组合在成与未成之间徘徊，小编猜测成功的概率非常高，因为肉肉国庆期间晒出的照片里就有陈宗伦，虽然对方只露出小半张脸，但是根据帽子颜色以及耳钉形状，很容易辨认出就是老四。不过有两对 CP 是超级稳了，一对是芋圆 CP， 还有一对是六万 CP。 芋圆 CP 可以说是最会营业的一对，虽然和节目组签了保密协议不能剧透，不过两人的爱恋根本藏不住，天天都在疯狂上分，线下的互动超级多。先是有网友在上海某餐厅我遇两情侣，两人也丝毫不避讳和网友们合影，张根源还直接在厕所门口说自己在等贝尔。此外线上的互动就更加多了，10月18日两人一起看第八期节目，好几次张根源都不自觉地触碰李念双玉的手，而且两人笑的时候同时将身体靠向对方，要不是有摄像机拍着，估计早就抱在一起了。10月23日晚上，两人又在各大平台狂撒糖，先是短视频平台贝儿发了一段很可爱的视频，后面坐着一个人，他还打上乖巧的字样，可惜打码没打好，有一个镜头张根源的正脸直接露了出来。这贝儿刚发完，张根源马上回复仙女下凡了，这要不是在一起谁能回复那么快。第二单是微博账号，两人差不多时间晒出一些最近的日常，网友发现他们都同时晒出两碗武汉热干面，通过碗的颜色和桌子的形状进行对比，发现这分明就是一模一样的两碗面，不过就是换了个角度拍罢了。现在的贝儿已经完全被老根折服，其实从9月21日的动态里就能看出，李念双玉配的是 BGM 是张根源弹的《梦中的婚礼》，而且照片也是 mini date 那天的黄昏。他还配文称见过最美的夕阳，小两口这么明目张胆撒糖，是不是真的凑齐违约金了？再说说六万 CP 吧，老六郭浩然之所以没有老根那么受欢迎，主要原因是有一期他在肉肉和万一之间摇摆不定，这一段摇摆也让他的深情人设一下子破灭。现在回看这一段，小编反而觉得很真实，毕竟进小屋大家都才认识几天，遇到新的嘉宾，好奇心驱使也会想去了解，加上老六觉得自己跟肉肉职业差不多，会更有共同语言，而万一一直在国外上学，思想上总会有些差异。不过后面解释开了，万一也理解了他，不排除节目组有些恶意剪辑，既然万一能接受，我觉得老六就问题不大。为什么说这一对也牵手成功了呢？两个细节可以看出，一次是18日那天线下看节目，老六见到万一的两只狗非常熟悉，一看就是平时没少接触，老六还表白了一下，说自己从开始到现在见到万一还是会脸红。还有一个细节就非常直接了，网友刚前两天偶遇六万 CP 线下一起游玩，而且完全不避嫌，万一还是那么爱笑，以至于网友通过笑声认出了他。23日晚，老六发了一首歌，万一是最先点赞评论的，那歌词仔细一听全是告白，所以这两对超级稳了。